你看佛来佛去，多少人修佛呢？连是书也不行了，不要说五戒、六戒、十戒、八戒，什么戒都没有了。为了 保护这个身体，什么都做了，为了环境利什么都做了，为了社会压力什么都做了，大家都没有互相帮忙，都是互相妨害而已，就可惜这样社会的关系啊，很小很小，有人自己反省的很小，要有人领导，要有人提醒他们，也是很可怜。我讲过了，我什么人都可怜了，最大的那个犯人我也很可怜，他们情况密的，不是吃东西不好就变这样子，也会吃肉吃酒，那些人家神经就坏掉了，然后乱做啊，然后还毒品啊。我们本来好好的人呢，连吃的是素也被伤害的，不要说没别的，那什么东西又放什么那种四斤的东西里面呢，洋葱啊大蒜那些，比方说让我们就生气出来了，不是色情那个气动出来，真什么都伤害人呢。这个世界真的是，如果你们不小心的话，碰到什么都不行啊，好可怜啊，没有什么人的罪恶的了，除了他神经被弄坏，不过神经的话也是因为不晓得色情暴力的那个榜样啊，还有不好的东西啦，酒烟毒品等等，就给他不好了，然后也许父母这样子转下去不好的那个种子 OK。不是为情光避的，是为好朋友坏朋友拉拢，真可怜了、师父哭不完，眼泪掉不够，为了那些人，我在一个人的时候就替那些人很心疼了。不过师父一个人也不能做那么多， 主要那个 SMTV 可以多广播一点，多广多播放广一点，给大家能学醒过来就醒过来，也不一定要跟师父学习的，就最少他醒过来，不杀不偷，不做坏事，那社会已经会越来越好，然后安静的平安的才能够想啊，也许还有更好的东西，也许可以啊到佛土，也许有佛土，也许有天堂，那我试看看。他平安的时候，世界和平的时候，他才多有时间思想考虑，因为他每天忙要赚钱呢，是要争夺，不然的话他自己也不能保存自己的生命啊，他自己也不能照顾自己家人，他怎么能想到什么佛土天堂，连听也听不到，听也听不进去，听懂吗？所以真的可怜了。